钓友想看老坛打碎以后打窝的效果，我说了，他的点赞如果到了第1，我就给他安排。为了拍这个视频，还买了一个小工具，接下来我们就来试一试。刚开始工作还算正常，但是我看了一下这个颗粒有点粗，我紧接着再次去使用这个东西的时候，它好像就有点不听使唤了。你们听听这个声音就不对，后来就彻底罢工了。凭我这么多年专业经验，这个东西应该是坏了，压根儿用不了了。不死心的我依然还是在这里捯饬了几下，希望奇迹发现，但是最后我还是用菜刀完成了今天的工作。今天我们一起分了粗细2种。第一个窝点我们是用的这种稍微粗点的颗粒，不是因为我想用粗一点，这个剁来剁去实在有点噪音太大，我怕楼下的邻居上来揍我。今天我们3个窝点用3种不同的方式去测试。第一个窝点，我们先让这个剁碎的这个颗粒状的这个玉米在水下待了1个多小时，看到游来游去的这个鲤鱼，我又打了一罐整颗粒的未经过处理的这个老坛玉米下去。可以看到，除了白条鲫鱼和这个固鱼以外，别的鱼好像都不太感兴趣，包括现在这一群鲤鱼，明明就看到了窝点里面的玉米或者是加工过的这个玉米团，但是他们就跟商量好了一样的集体不吃。鱼群离开以后，小杂鱼又开始蜂拥而至，后面也有零零散散的鲤鱼路过窝点，但是他们对这个窝里面这个玉米都不太感兴趣。接下来我们就用这个加工的非常细的这个老坛玉米碎。第二个窝点我添加商品饵的这个比例放小了，可以看到窝点里面依然是非常多的这个小杂鱼。仔细看，有一条鲤鱼一直在窝点里面，直到这个饵团被吃完了以后，这条鲤鱼才离开。第一个窝点和第二个窝点都是非常多的小杂鱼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第3个窝点。第3个窝点我在左下角这里放了一点点酒米，大家可以看到左下角有一条鲤鱼在吃这个酒米。紧接着我们来看看这个窝点里面也是出现了非常多的这个固鱼。左下角的酒米被鱼完全吃光了以后，鱼群开始吃这个老坛碎的饵团。虽然窝点里面有几条鲤鱼也有鲫鱼，但是这个白条和固鱼依然在窝点旁边游来游去。鲤鱼离开的时候，它们就开始蜂拥而至。不知道你们使用的情况怎么样？我今天使用下来，个人感觉如果用这个东西去打窝的话，它肯定是特别招小鱼。这款窝料它设计出来的目的就是为了钓大鱼。个人觉得，如果你的目标鱼是鲤鱼、草鱼之类的这种鱼的话，没有必要去粉碎它，直接用就好了。